Hello 咁多位朋友，早晨啊！欢迎翻到嚟宅男俱乐部，我系你嘅节目主持人阿 Ken。咁今日咧，我想带大家咧睇下我屋企，因为我屋企其实唔知点解咧已经变成咗宅男俱乐部嘅影片床，因为有好多真人片咧都喺我屋企嗰度拍摄，所以我今日就想带大家认识一下。我哋宅男俱樂部經常拍片嘅地方，呢一度咧就係阿 Anson 喺呢一度拍《都市傳說》Buddy Mary 嘅地方。其實佢望住就係望住呢一塊鏡。Buddy Mary 嗰度咧，佢咪話整跌咗一啲嘢嘅。咁佢啲嘢咧，其實就係呢一度，俾大家睇下。佢啲聲音咧就喺呢一度發出啦。咁至於整跌咗啲咩咧，我懷疑係整跌咗呢啲咁嘅細枝嗰啲洗頭水啦，即係佢啲聲，即係譬如佢擺咗喺度啦，跟住跌咗咁樣，類似係咁嘅聲啦，或者係咁樣，哦咁樣跌咗。我諗應該係咁啊 ，Buddy Mary 嗰陣時整跌嘅。咁啊，我平時沖涼啦，最值得驕傲嘅地方你知唔知係咩？我屋企最值得驕傲嘅地方就係有浴缸。缸啊，大佬！因為我知道有好多人嘅屋企係冇浴缸。我平時著開嘅鞋啦，同埋我嘅拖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屋企嘅鞋櫃啦。我嘅屋企嘅鞋櫃咧，其實我唔係話好多鞋嘅啫，我覺得好少鞋嘅啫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呢一對係我嘅 New Balance 啦，呢對係我新買嘅籃球鞋啦。俾大家睇下，非常之靚，我新買嘅籃球鞋。OK， 呢對係我舊式嘅籃球鞋啦。你唔好問點解係兩對都係 James， 因為我純粹係覺得 James 出嘅鞋唔錯，所以我就會買佢。但係我對 James 係一半一半。呢對我超舊嘅鞋咧，其實我應該要抌，係啦，得呢幾對嘅啫。我屋企得呢幾對鞋啫，咁仲有啲鞋咧，我擺咗一二邊，因為嗰啲唔會點樣著。帶大家參觀埋我嘅廚房先。入到嚟有冇啲面線？咁樣唔面線，咁樣面唔面線？鴨仔蛋嗰啲蟲就喺我呢個星盤嗰度。What the fuck？ 跟住我平時煮嘢食嘅地方就係呢一度啦。咁啊，阿 Ken 其實好中意煮嘢食俾自己。好中意煮嘢食嘅我，咁啊，不过你唔好问我拍唔拍煮嘢食片，因为我煮嘅嘢食都系非常之简单。你唔好话炒蛋拍一条片啦，系咪先？俾人屌到仆街啦，系咪先？唔知道大家有冇一个强迫症？我系有一个强迫症啊，我会周不时咧会打开个雪柜睇下，但其实我雪柜系冇咩嘢嘅。咁我屋企会冲啲蜜糖水啦，呢一支系一支蜜糖水，系我屋企自家制嘅蜜糖水。生命之水不知道怎样用啦，长期雪咗喺我屋企啦。生命之水，因为我不会饮噶嘛，大佬，96度啊，大佬。我发现咧个雪柜咧有好多唔知咩嚟嘅嘢啦，记得有辣椒啦，记得系完全唔知咩嚟，因为有时候会开下冰格啊，咁诶，哇，儿时回忆俾大家睇，三色雪糕，简直系。然之後有好多冰鮮嘅海鮮啦，其實都係等我家姐翻屋企，我哋先有得食。大家認唔認得呢一張台？咁啊，平時我會喺呢度食飯啦，全部要食巴打咧，都係喺呢一度拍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有好多好奇怪嘅食物咧，就會喺呢度啦。咁我嘔又喺呢度嘔啦，然之後我夜晚食飯又喺呢度，諗起都覺得嘔心。呢一張 sofa 係5月20日我哋拍 Q&A 嘅。一個地方，咁咧 ，Anson 咧就好中意坐喺呢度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佢話咧，我屋企咧呢個按摩墊咧，同埋咧，俾大家睇下呢一度有個按腳嘅機咧，我唔知呢度嗰啲按摩器啦。Anson 咧就好中意坐呢度嘅，因為咧佢每次一過嚟我屋企拍嘢咧，佢一定坐呢度按摩先，按大概15分鐘先開始拍嘢。呢一度咧就系、是、我平时摆喺我啲杂物啊，我啲脚架啊，然之后我袋啦，我啲相机嘢啦，都唔紧要嘅。其实呢度都系俾我摆杂物嘅啫。但系有一样嘢非常之珍贵、非常之重要嘅嘢，大家想唔想知系咩嘢？等我搵俾大家睇。
就係呢箱嘢啊！大家都應該未必見到呢箱究竟係咩，但如果我咁樣打動俾你睇 ，Oh my God，Slam Dunk，Slam Dunk， 男兒當入樽嘅全套漫畫喺曬度。噔噔噔噔，你睇下全部有膠袋笠住噶 ，Oh my God！哇，我是非常非常之喜欢看男儿当入樽的。男儿当入樽呢是我童年为什么会打篮球其中一个影响到我的原因。我年轻的时候是超级喜欢流川枫，流川枫是很有型，真的很有型。当然我也很喜欢樱木花道，真的很热血很天真。有一种天真叫热血，就是男儿当入樽，不是说笑，非常非常非常之好看。如果有观众没看未看的话，一定要看。这个是我家的组合，然后其中有一张照片我想给大家看看。你看看这个是谁来的，你看看这个是谁来的，这个是我不知道小学六年级还是总之小学生的时候，简直同一个皮鞋没什么分别。大家都看到这一棵东西呢是我老豆买的，我不知道叫什么东西啦，总之风水东西来的，好像说聚财又不知道怎样。但 Anson 呢说我家种大麻，他说这些是大麻，都不知道他怎么想东西。给大家看看我窗外的风景，是的，我窗外面呢是可以望到这么多东西的，嘟嘟嘟，因为我家都住得比较高，虽然都是住公屋，你不要以为我住那些很有钱啊很高啊那些，不是，我都是住公屋的，但是我家住得比较高。那现在呢就带大家参观一下我的房间。我这些文青一定会有一个书柜，是非常多书，然后其实呢我是艺文青，因为呢九成的书呢都不是我的，原来是啦，咁咧，只不过系有少少啊，可能系啲 deep web 啊，呢个 Anson 俾嘅 ，Anson 借俾我嘅，跟住福尔摩斯啦，福尔摩斯我好中意睇啦，不过喺嗰阵时喺大陆买嘅，跟住廿四个比例啦，呢啲得几本嘅，睇得几本我睇过，唐山大地震啦有睇过嘅，半身猿好似睇一阵就冇睇，因为我真系系真系好好睇嘅，但系我冇时间啦。咁啊，小王子啦，小王子一定要睇啦，每个人都一定要睇嘅一套一本书嚟嘅。跟住就俾你睇下我平时工作嘅地方，非常非常之凌乱。呢一部系我部电脑啦。是很久之前砌的，但是我更新了张显卡，所以现在拍片呢是漂亮很多，10606G。大家都会很好奇这一嚿东西是什么，这一嚿东西其实是收音用的，它连着我的咪的，那也都连着我的 headset 的。哈哈，这个观众送的雀雀仔，然后有很多 One Piece 的 figure 啦，然后这个是一个偏塔来的，但是已经封了一层了，那很凌乱很凌乱，这里摆杂物其实应该执得很漂亮的，但是我想给大家看看我最真实的样貌，所以呢其实就是这样了，给大家看看我的龟龟啦。那其实我应该要加水的，我正常的水是去到这里的。这一只呢是一只 Hello， 它叫 Mickey， 通常的人都会叫它做忍者龟，因为它的黄点呢令到它好像一只忍者，大家见到好像包住了咁样，咦有型，好有型啊佢。嗱你睇下，凶神恶煞想咬人添嚟。呢一度就系我工作嘅地方啦，咁即刻俾你睇下不为人知嘅一面，连 Anson、Tony 都未必知嘅一面。大家女观众想唔想知道？男观众可以喺呢条片咧交叉得啦。不过如果你有兴趣嘅话，都可以过嚟嘅。就系我张床。给大家看看我张床究竟是怎样。唉，哇，上到来了，哇，一开始呢你会看到一张很大张的 poster。 树呢一直呢是我儿时的偶像来的，暂时我最欣赏的控球后卫呢就是那树，因为他在太阳的时候表现得非常非常之好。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女仔嘢呢？我张床其实是因为呢我张床呢我本身不是睡这里的，我本身是我家姐睡这里的，但是呢我家姐搬走了，所以就变成我睡这里啦。那么有些公仔啦，那这些公仔其实是我的，这只都是我的比卡超，那么呢这只竹把呢都是我的，然后这个是我的毕业证书，大家估下我在哪里毕业的，大家估下
我喺浸会毕业。俾大家睇下我张床究竟点啦。One Piece， 然之后 One Piece， 床单系 One Piece， 件被咧都系 One Piece。我亦都系非常之中意 One Piece 嘅。然之后我有个毕业公仔咧，哈哈，樱木花道，哈哈哈哈，佢成日甩裤，佢条裤可以除出嚟，都唔除。然之后有只。是一隻豬，我張床就是這樣，其實很平平無奇的，我覺得我張床，是的。然後我每次落床呢，都非常困難的。落到床啦，耶！如果大家想了解我們什麼的話，即管在下面留言，每日宅男俱樂部五點半準時更新。我是你的節目主持人 Ken， 明天再跟大家見面，拜拜。